欢喜斗阵，作者高家辉。咱去骑脚踏车好无？阿芬得甲阿文讲，伊想要去佚佗。好啊，拄啊好，我无代志，咱就来去啊。阿文讲甲伫避暑。阿文想着细汉的时阵，伊和阿芬常常耍做伙，自细汉就熟识，是课头结相念的好朋友。因为因是厝边，双方的爸母不只熟识。自少年伫拍拼讨趁的时阵，就拢有伫直接啊。因看起来算是忘年前交咯。因的爸母后来讲，咱的囡仔若是大汉了，就互因相亲做翁某。因为即对青梅竹马若会当做翁仔某嘛袂歹啦。大家阁会当做伙摄念多年，互相照顾，实在是足赞的代志。阿文的个性自细汉就足敖含人搬烂，因为老爸是生理人，因阿爸逐工甲人客直接，久来伊就知影要安怎含人行搭。是某伊熟识足侪水姑娘仔，毋过伊认为上水的还是阿芬。阿芬的面模仔真优秀，身形瘦瘦啊，伊母仔拢会甲穿裙，佮挂手链仔，逐工都甲装甲水水水。为袂少查甫囡仔想要和伊做朋友，毋过伊拢知影遐个人拢是看伊实做水才想要接近伊啦。即摆大汉啊，伊甲阿文会当做伙时间较少，伊嘛无怨叹，想讲先做好台语老师即个角色较要紧。阿文嘞，伊着对因阿爸做生意，四处走踪，通好趁食的功夫。因双方的爸母讲好因的囡仔大汉了，要做亲情的代志，无互因的囡仔知。不过，因毋知因两人本来就拢有意思啊。安尼讲起来，若是要结婚，毋着对当啊，敢若是大人无甲讲起尔。因细汉上爱做的代志，就是骑脚踏车行搭。即摆大汉若是有闲，嘛阁会骑脚踏车来陪伴对方。因感觉骑脚踏车是甲细汉的回忆找转来。有一天，阿芬要去学校上课，煞拄着一个查甫人要对小弟哥。阿芬足惊吓的，伊就赶紧去敲电话甲阿文讲。阿文物件囥咧，是总去救阿芬啊。阿文生做真够强，伊到遐个时，迄个查甫人看着伊，就阿爸人讲，随走去尾啊。伊看一个足生气的，就甲阿芬讲，即条路毋通行伤危啊哈。以后你要去上课，爱说你，我会暗中保护你，毋免惊。阿芬听伊安尼讲，伊足甘心的。伊心内底想，我要嫁互伊。想到遮，伊的面拢红光光啊。伊阿母嘛在想讲，和阿文的情绪爱赶紧定落来，啊无伊要变成一个老姑娘咯。过无偌久，阿文伊就去阿文遐提亲，想要紧甲即个有智慧佮足水的姑娘带入门，毋通佮等落去啊。阿芬的爸母接到阿文的提亲，当然嘛应好。因看会出来，伊是一个会当互阿芬幸福的人，而且因双方早就讲好啊，干焦还未开喙，煞互阿文早一步起果啊。因看到阿文对查某囝遐尼照顾，心内足感动。结婚了，阿文嘛是会和因某骑脚踏车，同齐回想囡仔时代记忆。因树皮形影，互迄阵的人足羡慕的。伫因查某囝出世进前，因阁会去看布袋戏，感情真正是好甲连天星拢甲因祝福。